那我跟你请教啦，因为这几天大家都在谈这个大妈老司机朱慧龙啊，那这个你看，当他那一天出来的时候，我心里就想说，不久就要被约谈了，就像那个谁，基隆那个谢立功一样。你看，民众党就是这种党，民众党就是没有什么这个屏风啊，也没有什么一眼就望穿，你们会怎么搞？基本上是这样子啊，就是吗？你看嘛，那天出来的时候讲完，然后我就想说啊，你大概不久，我心里就想，我是没有讲出来啦，我也没有在节目讲，但是我心里就说，你大概就跟谢立功差不多一样了，快要被约谈了。可是我讲实话啊，就是说这个民众党今天变成这样哦。那个真正最大造成民众党危机的人，其实叫柯文哲。民众党怎么会可能不知道？说我今天去约谈朱慧龙，然后这样朱慧龙不会出来讲，那讲的对他一定是扣分。你们现在比如说，包含这些民众党现在后面的这一些人，在批评朱慧龙或者在批评蔡壁如之前，你忘记了一件事情。这些人是在柯文哲还没有被看见的时候，或柯文哲刚出来的时候，他们就在柯文哲的身边。那时候柯文哲能拿到多少，他们不知道，但他们愿意站在柯文哲的身边。可是你现在批评蔡壁如的，批评这个朱慧龙这些人，你们都是后期才到柯文哲身边的人，是柯文哲已经拿到权力了，柯文哲已经被看见了，你们才加入柯文哲的那个身边里面去，就你们的立基点一开始就已经不一样。我觉得朱慧龙其实还蛮为民众党想的人，他是脑袋清楚的人，理智的人，可是没有想到还不是一样被约谈了。所以我觉得这个党有希望吗？我真的不怎么。赖香伶还不错，可是这个党目前充满着诡谲的气氛，因为这件事情，朱慧龙这件事情最让我意外是蔡壁如竟然跳出来骂朱慧龙。蔡壁如还讲了一件奇葩的事情，叫做北检会诈骗朱慧龙。我觉得这个蔡壁如也想选党代表啦，所以全党就陷入那一种，就是我全部呢，我现在什么杂音我都不要，我只要这个忠于民众党人，我才能够选上党代表。所以这种。你现在这种情况的话，来选党代表，你选上了又怎样？大家还不是都是一团，就是抱团取暖，没有什么好的改革的这个意思嘛？我不是说民众党完全完了，但是民众党如果不改变的话，就会是完了。